这个一个一根弹这个非常有弹力的线，然后把一个 charge 已经带了电荷的这个 charge 呢放在这里，那另外一个 charge 把它放在这个其他的地方，那这个 charge 怎么带过来的呢？其实这个 charge 产生的方式就是我们用摩擦这个生电，好，或者是用这个感应电荷，感应这个这个产生电荷的部分。那他发现他跟他之间的距离 R 是造成他们之间的作用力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factor。 那如何看到它的作用力呢？你只要把你的距离变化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这个 Q1 因为受力，你不管是受正吸力或者是斥力的部分，这个都会产生一个 angle 西塔角。那从这个西塔角你可以换算成这个 force 的大小，那他发现他跟他的平方是成反比的，而且他也发现我把 Q2 的大小改变的时候，那这个 force 也跟着改变的。那另外把 Q1 改变， force 也跟着改变，那这些 factor让他把它整理起来的时候，他就知道说他是跟距离的平方成反比，跟两个 charge 的电荷成正比，而且这两个 charge 的电荷如果相同的电性的时候，它呢是次力，那如果是相负这个负不同的电性的时候，它是引力的情况。那他把这个比例常数就叫做 K， 那这就是我们现在所谓的这个库仑的一个定律的部分。换句话说 Q1 跟 Q2 那它呢可能是引力，所以 Q1 乘 Q2 它是小于零的时候，它就是引力。那 Q1 乘 Q2 它是次力的部分。那因此我们会看到就是说这个力啊不是只有大小而已，它有方向的。那为了要把这个方向表示出来的部分的话呢，我们会发现力现在要有方向，那这个方向要怎么来表示呢？我们说这个力的方向，如果我是以其中一个电荷为观察的点 ，OK？ 哦，抱歉。然后呢，我会发现这两个电荷，我把它的心连在一起的时候，那我会发现说，其实这个力呢是。作用力是在这两个电荷的连接线上面，那它的方向呢，因为 Q1 Q2 小于零的时候，它刚好就是指向 Q1 也就是指向这个心的位置，我们以这个为圆心来讲的话，它是指向圆心的位置。那距离呢是 R， 所以我们会发现说，如果我把它写成R 平方分之 Q1 Q2 K， 然后 R 的方向，一般我们 R 的方向就是一个球
然后求心镜像朝外，就是我们镜像 R 的方向。所以你会发现说，哎 ，Q1、Q2 小于零的时候，那刚好是什么镜像朝内 ，Q1、Q2 小于零 ，F 是什么负的 R 的方向。那 Q1、Q2 大于零的时候 ，F 是正的方向，就是正 R 的方向。所以库仑作用力定理，你把它加入方向以后，它就变成是把方向摆进来了，好，这个镜像 R 的方向，那它是连心力的部分。好，那这是两个电荷之间，你会发现这个库仑的交互作用力我很清楚的表现出来的。那既然它力是一个向量的部分的话，当我有 N 个电荷在这里，好 ，N 个电荷在这里，两之间都有交互作用 ，OK， 它两个之间都有交互作用。那对每一个电荷来讲的话，我说到底 Q1 作用在 Q1 上面的作用力是多少呢？那你就要把F21 然后 F41 还有F 这个31全部把它加总起来，那 summation F 就是所有的 particle 作用在 F 上面的力，那就是 F21 加 F31 加 F41。 换句话说，每一个 particle 的作用力，我就是把所有 particle 作用在这个 particle 上面，其他的 particle， 那这个 I 呢是从1到 N， 那1到 M 好了，因为 N，M， 好，那 M 呢并不等于 N， 本身没有作用，那你把它加总起来。它是一个向量和哦，注意的，它是一个向量和。那也因为它是向量和，所以它的所有的运算全部通通需要用向量来运算，这也是我们在后续的讨论过程当中麻烦的一个地方，好，因为它所有的运算通通是向量。好，这个是我们对力已经有了概念以后，那第二个部分呢，我们要看的这个 K 值，这里只是一个比例常数，那这个比例常数呢其实是大有文章在这里面的。那我说对这个比例常数来讲的话，我们一般这个 K 值的话呢，它是等于多少呢？它是等于 8.98755 乘以10的9次方牛顿米平方，然后除以库仑的平方。那这个 K 值呢，一般来讲也就大概是9乘以10的9次方啊。那如果我把光速 C 是等于多少？ C 是乘以 2.998 乘以10的8次方每米秒，那大概差不多是3乘以10的8次方。你会
知道的是，这个 K 值啊，其实就是等式的负七次方的 C 平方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里面已经隐藏了一些东西，就是这个电，库仑交互作用的电，库仑作用力，这个常数呢已经隐含了光跟电之间有某些的一些相关性。好，那我们后面会看到。那我在这里写的这个 K 是这样子，你可以看到这是牛顿米库仑，其实我用的就是 MKS 字。假设你如果看某些书它是用 CGS 字的时候，那直接它的库仑交互作用 K 就是等于一。换句话说 F 它直接就可以写成 R 平方分之 Q1 Q2。 那 CGS 字的时候呢，那我们的这个 Q 呢，恰恰 Q 就是进库 ESU。 好，是进库。那 R 的话呢，就是 CN。 那一个库仑是等于 2.998 乘以10的9次方进库。OK， 好。那你也许会问说，为什么会突然用一个 CGS 字呢？在物理上面的话，尤其是更 advanced 的 physics 的部分的教科书或者是其他的书，你会发现它用 CGS 字的可能性更多。原因是什么？原因是这样写呀。K 值呢，其实我可以把它写成4帕一雄零分之一。换句话说，这个一雄是真空的介电常数。也就是说，我的库仑交互作用实际上是4帕一雄零分之 R 平方分之 Q1 Q2 R。 那我就会发现我每次都要写这个 factor 很麻烦啊。我如果用 CGS 字，我根本不要写这个 factor。 那物理学家有时候比较偷懒的，他就是觉得说这个东西是我知道的，那我就不要写它。但是不要写它会 miss 掉什么某些东西。那在单位上面我直接用 CGS 字，我就直接可以把这个常数 K 它就是等于一的情况。好，这是我们在这个 MKS 字跟 CGS 字的部分它所对应的不同。那在这边我既然已经告诉你，在 MKS 字就是我们所谓的 SI unit 的标准，那因为这个是标准这个公制的部分的话呢，所以你会发现说四派一雄零分之一这个部分啊，这个部分呢，这个一雄呢这是希腊字母一雄，然后零代表的是真空，好，8.85乘以10的负12次方库仑米负2牛顿负1。好，这个是真空的介电常数。那库仑的部分，我想你必须要对库仑有所了解的部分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一个库仑大概会有多少个
这个 electron 大概是六乘以十的十八次方的 electron。换句话说，一个 electron 是 1.6 乘以十的负十九次方昆，这些都是一个平常物理里面很重要的常数，在你们出去外面过的考试啊等等的话，不会有人告诉你，而且有时候会要你知道，告诉你说，告诉我们说，到底这个常数是多少的部分哈，所以你必须要了解这些常数的值。那所以你现在你看到一个库仑有六乘以十的十八次方个 electron， 多少呢？其实也没有多少，因为我们刚刚看到的就是说，我们刚刚在讲导体的时候，这个它的这个带电的电荷大概是十的二十三到十的二十四次方，对于导体conductor 来讲，每这个 centimeter square 分子一有这么多个这个电子的部分，那每个电子有这么多的库仑，所以你可以知道一个导体的话每 centimeter square 大概的库仑多少，你可以估计的出来。那地球上有多少人？大概差不多三乘以十的九次方吧，九次方过的是应该还不到十次方，因为人口密度只有这个印度啊中国一直在上升，那台湾是一直在下降，是世界上最小的最少的，都要靠你们这一代。对，好，所以基本上面大概是这样子了。好好，那我们接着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可以看一下有两个很重要的力，这两个力呢，其实 tension balance 这个张力偏平呢，用的两个去测量两个很重要的力，一个就是电力，一个就是什么重力。OK， 好，那电力跟重力这两个力呢，都是一样。都是跟 r 平方分之一成反比，重力的部分是 m1 m2， 这个就是 mass 的部分。 OK， 好，那这两个力是物理里面两个非常重要的力，对这两个力来讲的话，我们以这个氦好了，两价的氦之间它们之间的电力跟重力的比值，你把它去计算一下，我们会发现你把它比值计算一下的话，我发现的是这个是 3.1 乘以10的，这是多少次方？35次方。OK， 所以你现在你可以看到，电力啊，是比重力大这么多欧的。OK， 这是一个自然界里面四个重大的交互作用力，一个就是电力、电磁交互作用，一个是重力交互作用，一个是强交互作用。然后一个是弱交互作用，
这四个这个交互作用力呢，最弱的就是弱交互作用。然后呢，再来第二弱的是重力交互作用，再来就是电磁交互作用。强交互作用呢是最强的，OK？或者说我应该要从排名来讲，是一二三四把它变化，这是第一强，第二强，第三、第四。那你可以看到，这个是发生在原子核内的。这个呢是发生在 beta decay。OK，那我们熟悉的是这两个交互作用，而这两个交互作用差就差了10^35的 order。所以电磁交互作用的部分的话，其实是远比重力交互作用大很多。换句话说，有时候你在考量两个电荷在互相这个吸引的时候，你不需要去考量你的重力交互作用给它的影响。原因是重力交互作用远比电磁交互作用来的小很多了，所以你不是它两个 particle 没有交互作，没有重力交互作用，而是什么？我们把它 neglect 掉了，OK？好，你说弱交互作用怎样？重力交互作用跟弱交互作用两个的强度其实没有差大太，这两个东西啊，重力交互作用跟弱交互作用其实没有差到那么大，是10^35，这个是大非常非常多的啊。你如果一定要把这个强度的部分的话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强度，我应该有一个 order magnitude 10^10^4，不在这里。三跟四的部分，你可以排名把它倒过来，这四三，但是。重力交互作用是我们已经老早就知道，每天都知道的，你感受到的。那弱交互作用，哦，对，你这样思考，你大概 OK 没有？弱交互作用是我们已经确认很久了，是那个谁啊？丁肇中，你们知道丁肇中吗？他就是因为弱交互作用而拿到。他发现弱交互作用里面的 W particle，然后拿到诺贝尔奖的。OK，好，好，这是我们的这个大概的一个情况。那我们平常虽然我们现在看到了，就是说我们以 particle 是 charge 来分我们的整个的系统的部分，那但是实际上，你组成 charge 的部分，还有 quark，那这个 quark 的部分的话呢，说真心话，quark 它里面到底是什么？你问老师，老师其实完全不知道，因为它是属于原子核物理的领域范围。nuclear particle 的部分，我只知道有六种夸克。好，那这六种夸克呢，是 U 夸克、D 夸克、S 夸克跟 C 夸克跟 B 夸克。那至于这六种夸克怎么样去交互作用的话，
这是物理学家里面非常热的主题。对，那物理馆里面的话呢，你们如果是对这个领域有兴趣的话，你可能必须要问一下郭万全老师，可能他还比较清楚一点。前一阵子拿诺贝尔奖的几乎都是这个领域的，但是现在已经停掉了。为什么停掉？没有办法去有更深入的了解，原因是他要把这领个领域在了解的时候，你所需要的加速器的能量更强，所以能够了解的东西大概已经都差不多了解了。 OK， 好，所以你会发现说，最近拿诺贝尔奖的部分，已经这个领域的原子核物理的领域的话，就是这个变成比较弱了。那在我们那时候的话，现在还是一样，就是最聪明的人你就去读核子物理，对，最物理学家里面最聪明的人你就去读核子物理，因为里面有很多地方是需要数学，然后是需要这个里面的这个里面的东西的话呢，是需要一点点的非常有很大的想象空间的，但是它有大好大坏，也就是说你提出来的东西一定要有实验去证明。你杨振宁跟李政道虽然提出来的是一个这个他们是在弱交互作用，在这个交互作用里面的反对称，它这个对称性不存在的部分的话，他如果没有这个吴健雄帮忙他做实验的话，他不会拿到诺贝尔奖。OK， 所以基本上你提出了理论，你必须要有实验给人证明。这是我们对于这个整个的 particle 的部分，它的电荷的组成的部分。好，那接着呢，从力的观点，你可以看到我们要处理的是这一块。你所有的 particle， 你要知道力的大小，通通要做向量的加法。有没有更好的方式来看这件事情呢？或者说，假设一个 particle 已经存在在一个空间，它带电，那这个空间里面到底起了什么变化？而不是说，如果这个空间里面这个 particle 的存在，其他的 particle 进到这个空间里，它感受到的是什么？它不一定要看到它，因为你看到它，它还要有距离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变成是什么？我们变成是把这个 particle 在这个空间里面所造成的效应，这个 particle 在这个空间里面所造成的这个效应，我们用这个场来表示。所以这个场到底是从什么地方引起的？第一个是场的来源，那就是 particle 的 charge 引起场。你必须要去了解场的情况是怎么引起。第二个是一个 particle， 另外一个 Q 进到这个场里面的时候，它们之间的 interaction， 这是我们要探讨的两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是场怎么产生，一旦你知道场产生的各种不同的场以后，什么样的电荷产生什么场，然后一旦知道你的场产生了以后，那我就不管了。好，一旦有一个场的话，那我另外一个电荷进到这个场里面如何的交互作用。所以未来我们不会是从力的观点来探讨问题，而是从场的观点来探讨问题了。那这个就是因为电所引起的场
这就是我们叫做电场。 OK， 所以未来我们会讲的是电力不是了，就是电场电场电场，而不是电力电力。你会想到电场是多少，它的电场是多少。 OK， 这个就是我们的场的观点来看待事情。那其实场的概念是从力来的，那力啊，你知道它难处理了，它场的部分并没有更好处理，只是它的概念是不。